今天这个食谱是雷沙汤圆，跟住简单的步骤就可以享受摊下的了。这个雷沙汤圆其实就是汤圆，然后再加黄豆粉。如果你们买不到黑芝麻，如果你们买到黑芝麻酱都可以的，或者买即食已经整好那些汤圆的那个馅都可以用来做的。黑芝麻馅呢，如果你捞好之后记得放入雪柜，雪花硬一点就容易包了。同埋呢，因为它容易揩到周围都是芝麻，所以你可以用匙羹滗落去那个糯米团那里先至慢慢包，那就 make sure 那个糯米那个团呢就不会染到一粒粒的黑色芝麻啦。整好了，你们记得预备好材料之后，整完记得拍张照，可以 send message 给我，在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那边都可以，然后告诉我有多好吃，我就会将你们的作品一起贴堂。喜欢这条片记得 like 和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。 下条片见，拜拜。